下坡。我们现在应该还是横带公路哈，一会儿导航的意思白塘下线，我们先走着吧，下坡拍一段。顶峰下坡啊，顶峰也不怕是吧？奔过的风雨泪，奔飞的心里醉，所有故事在你脸上流过血泪，风吹过雨停啊，将谁一醉满身，让眼泪带走夜酒醉。继续爬，直行灯三分钟，前面大帅也在爬坡了，能看出来吧？对吧？所以我们的骑车的人的感受和大车师傅的感受基本上有点相似的地方，是吧？尤其是爬坡的时候哈。